아 몰라 이제 해볼래. 가만히 있어, 가만히 있어. 네가 먼저 가. 네. 무슨 소리야 그거? 흉내 잘 내요. 응? 뭐 하나 보여줄 거 없어? 응? 일로 와봐. 해봐. 마이크 줄게, 마이크. 응? 일로 와봐. 나가서 해, 나가서. 뭐 흉내 낼래? 해봐. 와. 이야 잘하네. 또 뭐 없나? 해봐. 진짜 그 해봐. 다시 해봐. 이야 이거. 야, 야, 아, 이상구 박사 흉내 낼 수 있어? 어? 能学学我吗？다음에할까？下堂课学我好不好？잘연구해봐，好好研究研究。啊，学的真像是吧？真是不得了。
大家明白了什么是真正的健康食疗是吧？知道大家怎样吃东西了是吧？嗯，那么什么都是过犹不及是吧？物极必反。那么过食的话，吃多了过剩了，反而要起坏作用，在我们身体里会生产更多的自由基，这些自由基呢会走死亡的道路，攻击我自己的细胞是吧？大家已经明白了这个道理。但是啊，大家吃的这个零食啊非常非常要命啊，很多韩国人什么胃不好啊，消化不好啊，什么韩国人经常说里面不舒服是吧？那么韩国人里面不舒服的最大的原因呢，就是食物的刺激性太强，而且零食有零食的毛病。只要大家能够不吃零食的话，你们的胃肠啊就变得非常舒服了。那个胃肠啊，不光是胃肠，就是我们身体的所有的脏器呢，那么工作的时候呢真的是拼命工作啊，比如说运动的时候呢真的拼命运动，那么休息的时候呢那要完全的得到休息，这样一张一弛的这个道啊，运动休息一张一弛，这就是道。但是很多人呢，那么运动呢也不像运动啊，休息也不像休息是吧？啊，什么都是这个暧昧模糊，没有这个确实的东西是吧？运动的时候要确实的运动啊，要扎实的运动，休息的时候呢要好好休息。那么这一点呢我做得非常充实。比如说今天我忘了打电话，那么电话也多，是打电话的也多，接电话的事儿也多，所以一天到晚忙个不停。再忙我也是也不会省掉运动的时间，再忙我也不会牺牲休息的时间。这个文武之道绝对离不开，这才是维持健康的捷径啊。你们丧失健康的最大的理由啊就是什么？就休息和运动啊，大家不把它当回事儿啊。那么忙的时候呢，就用别的事情把这个休息和睡觉运动呢都给顶了，是吧？那么最后大家一结算呢，还是吃亏。那么不休息不运动啊，这个账啊总得算在你的身上。那么你们的这个工作效率呢也会低。那么最后呢还是吃亏。那么运动的时候运动，休息的时候休息，这样一张一弛的文武之道，那么工作效率就提高了，脑子转得非常快是吧？可以事半功倍。那么我们韩国的这个高中生啊没有休息没有运动，那么学习效率能高吗？成天也不知是学习还是在那打盹儿。又不是打盹又不是学习啊，这样效率低下啊，他们吃亏吃大了。大家要把这一点搞清楚，休息和运动文武之道一定要有章法，吃也一样啊。那么吃东西和休息的时候呢一定要搞清楚。那么吃零食呢也不像吃也不像休息是吧？不伦不类，最要忌讳的就是这些个不伦不类，这些不伦不类的如果反复的话，那么就会引起疾病。那么你们有的时候呢需要零食，比如说有的时候操心操多了，运动量过大了肚子饿得不得了啊，那这个是可以稍稍吃一点零食。但是呢那么进入肠胃以后呢，需要大的消化的这些食物呢要避免。那么我
我经常充饥的食物啊，就是橙子和西瓜。那么进来以后呢，也不需要太大的消化力，是吧？不会费太大的啊周折，胃呢不会有过多的负担啊。这样的零食啊，我吃的就是这样的零食。Okay. 那么苹果呢？啊，就费点周折了，是吧？啊，因为它需要消化，所以有，所以消化不良，苹果消化不良的人很多，所以说晚上啊，尽量不要吃苹果，嗯。那么我们看看零食啊，为什么对我们身体不好呢？首先呢，让我们的肠胃呢得不到休息。那么零食呢？要通过我们的食道、肠胃、十二指肠、大肠，所有的脏器啊，所有的脏器啊，都要为这点零食啊，全都得什么运作起来，是吧？就像磨坊一样，你是一袋米也得运转，十袋米也得运转，是吧？啊哈，那么米，进去的米量大小不管，那么都得整个机器都得运转起来。现在的磨坊不敢过去了哈，都是全部电脑控制了，是吧？不像过去那么轰鸣啊。嗯嗯，那什么，你们说糙米便宜，白米便宜？白米便宜啊。那么和我早上说的那个道理是不是有点不一样啊？应该糙米便宜是吧？啊，应该是糙米便宜，懂不懂？那么去这个磨坊啊，去买米啊，糙米呢要比这个白米呢一袋便宜20000，因为少了那么多的道工序，是吧？因为做白米啊要需要更多的工序，是吧？那么省了几道工序，做出来的是糙米。所以糙米呢它的批发价呢要比白米便宜然后再赚那么糙米呢白米跟糙米相比呢需要更多的工序，所以费电也耗电也比较多。那么在磨坊是便宜的，但是零售商呢却把这个糙米呢卖的比白米还要贵，是吧？所以说很多人关心健康，所以呢这些商人们就把糙米的价抬起来了。OK， 所以大家吃零食以后呢，肠胃和我们的整个身体的这个所有的机体啊，那么早饭、午饭啊，全部这样勤勤恳恳的进行消化以后，今天中午吃的冷面好吃吧？你们哪儿能吃到这么好吃的冷面？所以以后我得合计，是不是得开家冷面馆了？那么在文景开一个面馆好不好？怎么了？然后这样蠕动以后呢，终于呢，常文说：“哎呀，工作总算干完了，我得休息一会儿了。”我得休息会儿，还没等休息呢，下午2点多钟又什么？又有食物进来，那么胃肠呢？那整个系统不光是胃，所有的整个系统还得怎么样运作起来？所以第一呢，吃零食以后呢，能量消耗要大，因为我们吃东西啊消耗能量最大，休息不到，所以呢恢复就慢，所以人呢总是感到乏力。所以消化能力呢越来越变得不好，所以你们零食吃的越多，你们的消化能力就越低下。那么当你们真正吃东西的时候，一天三餐却消化的不好，所以就是一日三餐之间呢，最好不要吃东西，顶多喝点水，大家一定要做到，要节制。所以至少这4个小时的间隙呢，中间不要吃东西，比如这个3个小时呢，胃可以得到充分的休息，然后再进行工作，是吧？
啊，尤其是睡觉最不好的是什么？是睡觉前吃东西啊，啊，睡觉前吃东西那是等于自杀一样，是吧？所以晚上啊，睡眠呢，对我们人体来说是非常重要的。这个睡眠，通过睡眠获得的休息，尤其是对这个，跟疾病做斗争的人呢，患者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哎，但是睡觉前还要吃东西，有这种坏习惯的人，人们呢，那么是脑子睡，但是胃肠胃怎么样？肠胃还在运转，是吧？所以脑子不能进入熟睡状态，啊，脑子得不到充分的休息，不但肠胃和其他器官脏器得不到充分的休息，是吧？所以监视以后啊，所以做梦就梦的就是非常这个噩梦啊，这个那个梦啊，啊，又跟人吵架，又被人追哈，什么打车打不着是吧？啊，从楼上掉下来，这些乱七八糟的梦啊，都是在你们晚上吃零食以后睡觉的时候爱做这样的梦。比如说那些没头绪的这种梦哈，做的很多。所以你们睡觉前啊吃夜宵，这是最不好的习惯。其实啊，晚上吃饭，我们晚饭是六点是吧？六点吃饭，十点睡觉的时候呢，有时候感觉饥肠辘辘是吧？说实在饿得受不了的话，最多吃一个什么，一杯橙汁啊，吃一点吸收一点糖分是吧？吃个橘子啊，吃点易消化的水果。最多做到这一点，不要过分。还有人呢，容易偏，说一天吃两顿啊，一天吃两顿的，能吃两顿那是好的，但是吃两顿呢，每顿的饭量啊，一定营养一定要跟得上。晚上呢，吃一点水果，打点是吧？所以呢，所以说，吃夜宵呢，破坏我们的睡眠质量，所以呢是最不好的。零食当中最应该杜绝的就是什么？就是这种睡觉前的夜宵，是吧？那么还有一个是什么？那么吃零食的话，还会出现一种发酵现象啊！你看啊。中午呢，十二点吃的午饭，那么现在下午两点，那么才把这个中午吃下的东西呢消化的差不多了，胃呢把它送到小肠里，小肠正在怎么样啊，进行第二阶段的消化是吧？胃肠呢，胃呢不能吸收充分的营养，在小肠呢，可以吸收食物当中的营养，是吧？那么小肠呢，在胃肠休息的时候，我的工作总算干完了，我得歇会儿了，那把工作交给了小肠。那么这个时候刚要休息，还没等休息呢，又有食物进来了，是吧？那么这样的话，胃肠就觉得，哎呀，真是刚要休息一会儿，又麻烦了，又让我这样工作，然后就告诉谁？告诉小肠说，小肠说说你看又来东西了，等我消化完这个之前，你们先等我一会儿。那么小肠呢，想吸收东西，但是还得等，所以说没等吸收呢，这些食物在等待的过程当中就发酵了，所以就产生各种气味难闻的气体是吧？所以总感到腹胀是吧？所以只要大家零食能够杜绝，你们的这个消化系统啊就会非常安宁，一些常见的消化系统的一些问题啊很快就很容易得到解决是吧？那么你们喝水的时候啊，吃饭之前，吃饭之后，尽量避免喝水。但是你们
完全忘了喝水的时候呢，即便是在饭前饭后，比不喝水要强啊。因为什么？你们需要水的时候呢，什么时候都可以喝水啊，不要教条生搬硬跳啊。啊，说是我现在渴得要命，他说啊，三十分，李博士说得等三十分钟再喝，不要这样死板，懂不懂？教条。所以口渴的时候呢，要立马解决。我们看一看我们的胃肠是吧？这儿呢？你看，这是胃肠，这是食道，然后胃肠，然后是十二指肠是吧？这是食物，这是什么？是胃液是吧？胃液，我们把这气层给它放大。你们看，在这里浇满了水，这个消化液呢就被稀释了，所以就给妨碍我们的正常消化，所以呢，早上起来以后呢，先喝口水，是有益身心的。然后呢，吃完饭以后，大概三四十分钟以后呢，吃饭三十分钟前，也不会出现这种妨碍消化的现象。还有时候三十分钟以后喝水，这样也是安全的。那么你们这不是教条的东西啊，不是卡子表示啊，到没到三十分钟啊，不要这样死板，懂不懂？还有呢，你看这个胃壁啊，这个肌肉很发达是吧？那个横向的、纵向的是吧？斜向，为什么？因为胃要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方向进行蠕动，是吧？你说很精妙，是吧？所以这都是，神勇，那么你们看，我们所说的这个神经性胃炎呢，慢性胃炎啊，这些胃病为什么会发生呢？它发病的机制啊，这个胃液里边呢，有什么物质啊？有非常强烈的盐酸是吧？盐酸具有极大的刺激性。除了盐酸以外呢，还有什么？还有各种消化素是吧？消化素。那么把这个搅拌以后呢？尤其是这个蛋白质，像消化蛋白质呢，需要盐酸分解蛋白质是吧？把蛋白质进行分解以后呢，然后搅拌和这个消化液搅拌以后，消化素搅拌以后，消化是什么意思啊？把食物当中的营养素啊进行更细的分解是吧？分成更小的块，最终呢，来到小肠以后呢，这些营养素呢，可以吸收到血液当中去，就是进行这种准备的程序是吧？那么，非常有趣的现象啊，就是这里的酸，这个胃酸呢，是非常强烈的酸是吧？刺激性非常强。这个胃酸有多强烈呢？我们酸的浓度啊，我们是用 pH 值来表示是吧？那么七呢 ，pH 值吃呢是中，七是中性，水呢一般都是在中性，七以上我们称之为碱性。我们身体呢是呈弱碱性 ，pH 值在 7.4 左右。那么降到七以下。达到6.7、6.9，这已经什么？人的这个状态就变得不好了，
变得不好了啊，变得非常不好了，而我们的血液呢就变成酸性化了，所以你们要防止这个现象。但是呢，这个胃酸呢，这个碱性值啊，那么一呢 ，pH 值一呢是非常强，浓度非常强的强酸是吧？那胃酸呢 ，pH 值呢是二啊，非常刺激性是吧？非常有刺激性。比如说，从食道插入一个管，然后可以抽出胃酸，抽出胃酸以后，你们再抹在皮肤上就会被灼伤，会灼伤。就被胃酸灼伤是吧？很烫的。那么胃为什么不会发生这个灼伤呢？那么胃肠也应该被灼伤是吧？但是它毫无不怕这个胃酸的这个原因呢？这个胃壁啊，胃内壁啊，有一种膜保护胃肠的膜，有一种很黏糊糊的黏膜啊，上面就像这个保护膜一样，防酸膜一样，像鼻涕一样的东西啊，遍满整个胃壁。那么这个酸呢，这个强酸呢就无法通过这个黏膜，所以胃壁呢才得以保护是吧？所以我们的胃啊，在这种强酸环境下啊，不会发生炎症是吧？啊，才可以不得那种所谓的胃炎是吧？那么得胃炎意味着什么？主要原因是什么呢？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就是，那么尽管有这种保护机制，但是却得了胃炎，那么意味着什么？什么原因导致的？怎么的？也就是说，这层黏膜呀，被破坏了，是吧？或者是这种黏膜呢，不能正常生产出来。这个黏膜是非常重要的啊。还有呢，这个黏膜啊，无法正常生产，还有被破坏的两种情形，是吧？那么为什么什么情形下黏膜不能正常生产出来呢？啊，什么情形呢？就紧张受精神压力的时候，这个黏膜想正常分泌的话，从胃肠里啊要有水，充分的水分和各种各样的物质啊供给的良好的时候，后勤跟得上的时候，当人们紧张受压力的时候呢啊，那么供给给肠胃的这些血管呢就会萎缩是吧，就会萎缩，一萎缩以后呢就无法给肠胃呢提供充分的血液，就无法生产出充分的粘液，也无法生产出充分的消化素是吧。所以说大家受精神压力的时候，过分紧张过分受压力的时候呢，容易患胃炎是吧。还有那种刺激性的食物，比如说辣的食物，辛辣的食物啊，也会引起这种现象。那么对胃最致命的东西啊，是咸的东西，尤其是像咸盐这种东西啊，大酱啊，啊，鳗鱼，你们抓鳗鱼的时候，鳗鱼会怎么样？泥球啊，就很怎么转，但会滑出去是吧？因为它很滑溜，你们转不住的。再转的话，越转的越紧，它越能滑出去。为什么？它的皮肤表面有一种黏膜是吧？这个鳗鱼可以生产出一种黏膜来保护自己，所以说很滑的哈，是滑头，但是抓到鳗鱼以后呢，那么为了不让它跑，撒把盐，那么戴手套，不戴手套的话撒把盐就结了，撒一点盐一抓啊，跑不动了，跑不了了。为什么？因为盐分呢
把这个黏膜都给化解了啊，所以这个黏膜要非常怕盐分，嗯，所以呢，大家要懂，吃咸的，吃辛辣的，再加上精神压力，再加上喝酒，那么你们的胃啊，不穿孔才怪呢，那就是你啊，蹦着高要得胃炎是吧？然后还说什么哎，说胃不好，还要说喝点什么什么这个汤那个药的哈，嗯，火上浇油，嗯，所以大家要明理儿。所以吃辣的，吃盐的，不但为血压啊，不但为一切胃肝为胃肠啊，对我们身体呢都是啊。不利的是吧，有害的，所以你们一定要吃清淡，每一天吃咸的吃辣的，你看看你们的肠胃还能好啊？那么一辈子这样吃的话，那么能活90岁的人呢，也就什么，那么寿命最多至少减20年，总是这样吃的话减寿是吧？所以呢，从现在开始呢，你们要改善你们的厌食是吧？啊，不要再找那个辣椒酱啊，什么这个酱那个酱的，是吧？哎呀，返璞归真。嗯，还有呢，我们的口味啊，我们的口味这个东西啊，啊，今天早上你们听了我的课以后呢，啊，想吃什么不想吃什么，也是什么，也是，有时由谁来决定？也是来上帝有给我们决定是吧？那么我呢，以前呢根本都啊不得意这个东西，但是突然想吃，就像你们看到那个长颈鹿呢，它不应该，它本来不吃这个骨头是吧？但是它不知道啊，但是它身体里需要这个东西，所以呢，啊生生不息的上帝呢就让它吃骨质的东西，骨头，然后让它啊。补充啊，他身体所需的必要物质。那么基因呢，就被这道信息激活以后，就会产生一种 NPY 的东物质，就想吃某种东西，有这种欲望了，有这种口感了，啊，有这种口味了，是吧？所以说呢，我们人体啊，真是需要返璞归真，是吧？啊，一旦返璞归真了，啊，我们的所有的机体呢才会恢复其正常的运作，啊，嗯，我学不来，哎，学不来，谁呀？好了，讲哪儿去了？讲到哪儿了？啊 ，NPY 这个物质是吧？那么你们想啊，我身体里头那些啊有害的物质呢，也特别想吃的时候是吧？特别想吃那些对我们身体不利不有害的东西的时候，从来不喝酒的女人呢，突然想什么？一辈子滴酒不沾的女人呢，突然怎么样？突然想喝酒啊，突然想喝点酒啊，有这样的时候，什么时候？啊，受精神刺激了是吧？哎，什么不想活了？那么你们想这种念头的时候呢，就想喝酒是吧？我们这个口味啊，和我们的心怀意念是息息相关的啊。我们的意志决定我们的胃口，懂吗？这是我现在讲的是非常深刻的问题啊。所以你们的口味啊，也是由遗传基因的信息决定是吧？调节。那么遗传基因的调节啊，是由我们的心怀意念，好的信息呢，啊，好的口味，不好的信息呢，就不好的口味，是吧？不好的习惯。
所以啊，你们搞事业啊，事业天天为事业操劳啊，这样的话，啊，你们就不想吃这个健康食物，都想吃什么？吃一些刺激的，是吧？油腻的、辣的、咸的，是吧？所以韩国社会所有的食物啊，都是不辣就咸，是吧？再不就油腻，啊，这些食物呢，啊，受人们欢迎的理由就是什么呢？说明人正在受压力啊，心理负担过重。像我们这样的人呢，像我们这样的人呢，去这个冷面店吃冷面呢，不放那些咸的佐料，那不吃佐料，不放佐料有什么味道啊？但是冷面不放那些佐料，冷面的味儿本身才是真的好吃的。所以那些拌面呢，我是根本就吃不了的，太辣。啊，啊，那么冷面呢，还有那些其他的面呢，啊，非常好吃，是吧？再好吃也不如今天我们中午吃的这个面好吃，是吧？前两天我们是不是吃过那个面呢？面是不是好吃？啊啊，我们厨房大师傅做的这个菜啊，真是好吃的不得了。啊，就是李博士。那么上帝让这个麒麟长颈鹿吃骨头，那么我想喝酒，那是怎么回事啊？那也是上帝让我喝酒吗？那不是的。那么我们的心怀意念呢？有好的心怀意念，有什么？有不好的心怀意念，有好的信息，有不好的信息。好，当你们听好的课，听善书的时候，你们心里怎么样？就是说，啊，我可以从这个疾病当中可以摆脱出来啊，这是好的旨意，是吧？好的旨意是信息，是生生不息的信息哈。啊，如果这种好的信息在你们心内心当中能够维持下去的话，你们的遗传基因呢就会做好的反应。大家听讲课、唱歌啊，这样啊，生活的时候呢，啊，是没事的，是吧？很好。你们内心当中没有这个坏的念头，是吧？也没有，也不给坏的念头留什么，留机会。但是你们一旦回到房间里自己独处的时候，啊，就会有一个什么，有一个要扼杀我。那么好的信息是来自生生不息的上帝，是吧？因为上帝呢是生生不息的上帝，他要赋予我生命，他不断的给我生命的气息，是吧？那么与这个好的信息相反呢，问题是当我呢总是希望得到这个生命的信息，但是我们得选择，就是把信息的频道啊调到这个生命信息上去，是吧？即便是你们需要这种生命的气息，但是你们不把你们的生命频道调到那个气息上去，那么你们也无法接受。你们想接受，你们不选择，上帝无法强制给你们。但是坏的念头呢，它是强制的，它不经你们的许可呢，就强制的攻占你们的心怀意念，是吧？什么是坏的念想呢？有一种不祥的预兆，是吧？念头啊，我的病不会好，这种消极的念头。还有什么啊？这样的啊，比如说，是怀疑，是吧？将信将疑啊，能好吗？我看都瞎扯，这种否定的、消极的念想，你们想这样被这种念头牵着走吗？你们不想被这种念头牵着走，但是他们强制的占领你们的心头，是吧？所以我这个存在呢，啊，比如是个桥头堡的话，那么上帝不断的给我们生生不息的生命的气息，他又源源不断的攻击我们，这一边呢，另一边呢，有不好的念头呢，想要扼杀我们，这两种念头呢，在不断的这个抢占桥头堡，啊，你们要不要忘了，我们的心头就是这两个念头的桥头堡，那么你们呢，人呢，在这个两个念头之间，
就要把你们的心呢调到哪个频道上去，是吧？在这个两个势力之间呢，我们的心呢在做选择，是个桥头堡，是吧？两个势力在不断的啊抢。比如说有个人在抽烟啊啊，这烟好好好够味儿啊，好够味儿，是不是？看我的样子，你们是不是想来一颗？啊，没有烟，人生有什么味道？啊，这烟饭后一袋烟，赛过活神仙，啊。那么有一个是完全沉溺于这个香烟当中的一个人，那么还有一个我呢？还有另一个我说，啊，啊，啊，你是不是应该戒掉它？这两个声音，两个相反的声音却在我里面，是吧？是不是这样？大家有过这样的经历吧？嗯，我们人类都是这样，这是什么？两个念头在抢占我们的心头，啊！你们选择哪一个念头？你们要很明确，立场要很明确，是吧？那么一会儿这个念头，一会儿那个念头，此起彼伏，是吧？那么新起点生命运动啊，就是把我们的念头完全固定在好的念头，念之在之，为善是图，是吧？所以我们说思想什么问题，我们的这个念头是非常重要，是吧？嗯，就是我们能感受到什么东西，是吧？上帝的赋予我们生命，是吧？因为他是生生不息的上帝，所以让我感受到这个上帝，上帝赋予我们的生命哈，所以生命的生，感觉的觉，生觉，能够感觉到生命，是吧？所以我做死亡的念头，这是其实不成不像话。那么没好啊，说不好的是死觉，是吧？如果是有生觉的话，就有死觉，是吧？生命的念头和死亡的念头，是吧？所以你们不要把想法呢，有两种，有一种是生命的念头，有死亡的念头。你们要拒绝那个死亡的念头啊！死亡的念头是一步一步把我们逼到死角的那种念头，是吧？甚至把我们的口味都给改变了，是吧？是，所以你们看这个，生命的念头和死亡的念头，生命的念头呢，把我们带到生命的角落，而死亡的念头呢，把我们逼到死亡的角落，是吧？生觉、死觉，就是韩国语的念头啊，可以用汉字表现为生觉。那么生觉的相反的意义，我们叫死觉。那么释迦牟尼佛祖是怎么讲的呢？他说生觉就是什么？正念，正念正觉。啊，佛家讲正念正觉，是吧？正觉，觉悟正确的东西，达到这种正觉的东西。为了达到正觉的，我们不断的精进，这就是佛祖的教诲，是吧？嗯，还有呢，这个生觉生命的念头念想和死觉死亡的念头呢，不断的在我们这个心头为抢占这个桥头堡在不断的较量。你们要明白这个道理啊，这样才能你们战胜什么死亡的念头，是吧？啊，它是进来的，进入我们里边，不是从我里边涌现的，是吧？所以说电视里边出现什么样的画面取决于外边的什么，外边的电波，外边的电视节目的信号，是吧？所以你们把频道固定在哪儿，就可以收到什么样的信息啊。把你们的心头啊频道固定在生命的念想上去，这是非常重要的啊。如果你们能够战胜这种死亡的念头的话，比如说我们现在讲口味，是吧？我们看我们的口味。动物啊，你们看动物，动物呢
他们不做这种死亡的念头，是吧？啊，他们是顺生的，顺从上帝的旨意。你看长颈鹿呢，让他吃骨头他就吃骨头，所以在正常的情况下他们都是顺应自然的，顺应天命的哈。但是有的时候动物呢，被逼无奈的时候，他们呢也会做出异常的反应。比如说实验室的老鼠啊，受刺激以后啊，他们的口味就变了。你们看这个老鼠，这是水，水，这是酒精，里面放的酒啊。那么这个老鼠正在喝什么呢？这是公鼠，喝什么呢？喝酒呢。这个老鼠从来不喝酒，但是现在开始喝酒了。为什么会这样喝酒呢？啊，它受刺激了，是吧？啊，那么有一个母鼠呢，两个人非常亲密的时候呢，它从来不喝酒，滴酒不沾。但是那个隔壁这个玻璃幕墙的隔壁呢，放了一个公鼠啊，然后把它这个女朋友啊，强制的放到隔壁了，然后你看他来不来气啊，受不受刺激啊，哈哈，简直要疯了，是吧？哈哈，所以说这种不好的念头，死亡的念头进入以后，这个老鼠呢就开始喝酒了，是吧？你们的它的口味就变了，那是让我们逼我们去死的这种念头攻占我们心头以后呢，我们的行为就变了，我们的口味就变了，去吃那些让我们死的那种食物，懂吗？所以你恨人家，心怀恶念，当你们被这种念头占领的时候，啊，被这种不好的念头占领的时候，你们想改变你们的食物，改变你们的口味，那不可能。首先得改变什么？改变你们的念想，啊，要调整你们的心的频率，是吧？那么夫妻呢？昨天我讲了，夫妻要一心同体，是吧？同体一心，一心同体，所以说心要和才能什么，身体才能和，是吧？这才是真正的交合。那么现在人的性交呢，是离心同体，是吧？同床异梦，心不在焉，而身体却能交合，这是和动物没有什么两样，和畜生的本能没什么两样了，是吧？我们不要把它称之为性，是吧？啊，这种性啊，是只是一种啊，是一种欲望，是吧？性欲这个话也是不正确的，是吧？啊，是一种色欲啊，不是性，是吧？不是真正的性。所以呢，你们看这个是这个我们的心怀意念就是这样的重要。我们心怀什么样的意念，接受什么样的信息，每个瞬间和我们的健康是息息相关的，是绝对重要的。所以你们内心当中复杂啊，一片混乱啊，成天吃这个吃好不好，吃那个好不好啊，就是舍本求末，是吧？你们要正心啊，正心，要把心思摆正。所以说最重要的是什么？你们回去以后啊，所以你们要反反复复的听这个课，是吧？听善书啊，这样呢，不要给死亡的念头留一点点的机会和余地，懂不懂？就是把你们的念想心头的这个心的频率啊，完全调到生命的气息上去。你们要追求真善美的念头，你说啊，你们要选择它啊，追求它。所以自己在的时候啊，这个念头摆脱不了，那就听李博士的课啊，通过磁带，然后学圣经啊，听美的音乐啊，要追求这些好的东西，让这些真善美的信息呢能够进入到我里面，是吧？要接收它啊。但是死亡的念头呢，它是不顾我们的一切，我们即便讨厌的，它也会怎么样，强制攻占我们的心头，是吧？所以你们在这个角落里自己，那时候你们尤其是在这个疫病的时候啊，那么那些电视当中的这些不好的节目，你们尽量不要看，什么暴力的啊那些东西，啊，
一定要看好的东西，听好的音乐，看好的事物啊，啊，这样才会什么有好的想法是吧？啊，成天看那些暴力的啊，乱七八糟的，尔虞我诈啊，你恨我，我恨你的节目，阴谋、权谋、术数，啊啊，这他妈电视剧也是演的不都是这些东西吗？你们不要去被那些东西，什么什么女人天下这种电视剧啊，什么龙的眼泪啊，成天就尔虞我诈，你死我活的这种竞争是吧？就是揭示人类丑陋一面的东西，这些信息你们不要接收。看完了以后呢，你们心里怎么样？啊，就想吃一些爽口的东西，懂吗？就会想一些不正的念头是吧？歪邪念容易侵入，所以你们呢？什么啊？买一台 DVD 没多少钱是吧？然后那么插到电视上去，从电视上看那个我们这个所有的录像的实况是吧？那么连在你们家这个大屏幕的电视上啊，那么也得学一学是吧？然后回去知道怎么去连接，然后回去天天听讲课。听讲课呢，不要心不在焉，一定要集中精力，全神贯注的听，然后要全神贯注的管理你们自身，时刻把我们的心是定在什么？定在生命的气息上，生命的频道上。所以你们要保守一切胜过保守你们的保守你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箴言当中这样记录四章二十三节，因为我们的心和生命的气息相接，是吧？因为我们的心呢，可以承载生命，生命是由心而发。所以你们开车的时候呢，看圣经当中，旧约圣经当中说，上帝的话你们要记在篆刻在额头上，写在袖口上。不论你们是站、坐、卧、行、走、思，无论什么时候，你们都要念兹在兹，为善是图，是吧？不然的话，这个死亡的念头就会抢占你们的心头，是吧？所以一旦死亡的念头抢占了你们的心头，那怎么办？那么你们在这个角落里自己发闷的时候，或者是看那些乱七八糟的电视的时候啊，那么看完了以后开始心乱了是吧？然后再接了一个让我不高兴的电话啊，祸不单行是吧？这个电视节目啊，是电视剧，是这个妻子是丈夫，这个在外边找小蜜的故事，那么就想起自己丈夫，然后就打电话说：“老公，你现在干什么呢？”起疑心了是吧？那么我现在忙，我现在正是忙了，然后就伤心了是吧？女人呢就是头疼是吧？疑心重，所以想那些想入非非，想一些不三不四的事情是吧？那心情不好，然后吃完中午以后呢，这个东西呢就消，食物呢就消化不下去，然后就难受，然后这些癌症患者就什么说，是不是扩散了，扩散了，自己在那里变得神经兮兮的是吧？那么癌细胞可能自己在那儿已经都扩散了是吧？然后都到哪儿了？然后真的去这个急救室了，然后想象自己被这个急救车拉到抢救室，这个女人的想象力啊，真是了不起。然后呢，听有人说，有的人想象自己死是吧？想象自己的葬礼是吧？想象自己的葬礼死了就拉倒了，一了百了了啊。有的人就想死完了以后还放不下是吧？然后进入棺材了以后正在进行葬礼，自己的葬礼，那么棺材有个小眼儿，他就往外看啊，然后自己的丈夫旁边有一个妖里妖气的女人是吧？
啊，从观察镜一看，嗯，啊，吃亏不小吧？那么你我看你嗯。嗯，哦，你今天过得怎么样？啊，是不是？你是不是盼我快点死啊？嗯，女人这就是有时候就跟自己过不去，小心眼儿是吧？啊，这真难斗，真难斗，是丈夫也难过，不好过，自己也不好过，这真是啊、互相相煎何急是吧？所以遗传基因，你说基因他们的心情能好吗？他们能做好的反应吗？不会的，所以你们要彻底的排斥这些念头，是吧？当这样的死亡的念头抢占你们心头的时候，你们要怎么样？要强打起精神，是吧？要有一个非常的措施，非常的措施。那么你们要有一个非常的措施，懂不懂？啊，你们所处的这个处境啊，就是非常处境，是吧？在非常的处境啊，必须得有个非常的措施。要想这个当死亡的念头想要占领你们心头的时候呢，啊，身上有癌症、癌细胞，还有再加上死亡的念头占领我们的心头，那你们就要有一个非常环境下的非常措施，一定要奋起啊，要展开一切什么那些面子啊，什么乱七八糟都要给它抛弃，然后愤然而起，然后唱什么？抛弃一切烦恼忧愁，啊，这样唱是吧？能做到这一点。先生说：“哎呀，我今天怎么又这么消沉呢？我怎么了？我怎么又做这种念头呢？”啊，这样的念头不行啊，不行，不行。不想没心唱歌的话，要祷告，至少要祷告，是吧？上帝啊，你让我摆脱这种心境。用你们的能力，你无法摆脱这个死亡的念头，是吧？就像电视摆脱不了电波一样，嗯，啊，你们不把你们的心思的频道调到上帝的频道的话，那么你们无法接受上帝的信息。所以你祷告，要把你的心思调整到上帝的频道上来，啊，让我能够远离那些死亡的念头。这就是选择，是吧？选择抉择，需要一个抉择，这个就是上帝就会给你生命气息的电波，圣灵的电波，让你能够战胜死亡的念头啊。所以啊，你们呢是每一个瞬间呢要实践啊，念兹在兹，现在的念头在哪儿，你们要时刻的警醒警惕保守。我们这个身弟兄啊，嗯，那么有不好的事儿、伤心的事儿，有这个不祥之兆的时候啊，就怎么样？啊，去教会呢，去做祷告。那做完祷告以后呢，内心无比的平安啊，无比的平安。他明白了这个秘密啊，这个秘密武器，他体尝到了，他体尝到了以后呢，他才是什么？真正和上帝交通了，和上帝交通了，是吧？合而为一了，天人合一了。当在困境的当中，无为而无不为，通过祷告，是吧？放下自己一切那些没用的努力，求上帝帮助啊。那么女性呢，经常怎么样？心情不好啊，生闷气，那么。不祷告而打电话，说哎，跟朋友唠叨是吧？我吧这样这样，怎么怎么地，诉苦啊，这不是好的办法，解决不了问题。你们要掐断这个死亡的念头，那么只有上帝才能掐断，为你们掐断这个念头，懂吗？还有呢？有的时候光靠祷告呢还做不到。没什么不见效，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办？那就得强制自己啊，那么真的就是抛开面子，在家里自己在那儿唱什么，抛开一切烦恼，这个人呢，那么能够自己做到的，你已经得胜有余了，你已经得胜有余了，嗯。
自己也能这样，抛开一切烦恼，这样唱的话，你已经是战胜了死亡的念头了，啊，因为我也做过，我心知肚明，啊，数年前呢，我也是陷入一种因为我孩子的问题，陷入极大的烦恼当中，啊，精神压力非常大，为孩子操心。那么，累得困乏的睡着了，但是梦中也突然惊醒。惊醒以后呢，一看是凌晨一点半两点。这个时候，死亡的念头呢就会猛烈的攻击我们，那种不祥的预兆念头，那种念头。那么只要我呆呆的在那里承受的话，那一个晚上就睡不着觉。那么就觉得一个晚上不睡的，突然我就觉得变老了，我身体内生产大量的自由基，我的细胞，我的这个遗传基因被遭到致命的打击。那么我这个时候呢，就愤然而起，开始祷告，上帝啊，你帮助我，我把一切，我说我把一切都交托给你，但是我现在还在操心，上帝啊，我现在都放下了，求你眷顾。求你给我生命的气息，生命的念头，让我战胜死亡的念头。祷告完了以后怎么办？然后站起来，抛开一切烦恼和忧愁，这样唱，在这个漆黑一片的凌晨自己这样唱，是不是疯了啊？但是呢，你说不做是正常还是做正常？当然不做才是不正常。因为死亡的念头，你让死亡的念头占领你的心头，这才是不正常的念头，是吧？谁都不看你，有什么做不到？也没人笑话你，是吧？也不花钱，所以那个时候是我独处的时候。我做完了以后，唱一个不行，然后唱赞美诗，求主带领我的前途，我信靠你。唱这样的赞美诗，当主再来的时候，我相信你一会再来，这样唱歌的时候，唱完几首赞美诗，上帝啊，我把一切都交托给你了，我信靠你，然后一闭眼睛就睡着了，就睡着了，那么上帝垂听了我的祷告，赋予我生命的气息，让我生产出梅拉糖尼松果体素，是吧？然后这样我就能睡着。所以多少年的这种内心的苦闷还没有老衰老，是吧？能够战胜衰老的原因秘诀就在这儿。所以第二天早上起来以后呢，一睁开眼睛以后呢，内心充满了这种不可言喻的喜悦，是吧？真是感谢上帝让我能够这样熟睡，让我能够这样康复。然后这样的一步一步的当我自己无法战胜这种死亡念头的时候，我要求告。当我求告的时候呢，上帝就答应我，这样的信心呢就慢慢慢慢的增长了。信心不是一朝一夕的事儿，是吧？所以那种我相信不是那种口说的，光靠口说的，在现实当中，现实的生活当中，现实的烦恼当中，你们要遇到上帝和上帝沟通现实是现地，那么去教会才能和上帝见面，那么那个信心没有，你们里面没有信心，是吧？不会有信心的实体。所以在这种生活当中呢，那么我的健康呢，那么就能维持下来了。是越是困难的时候，越是非常环境下，越能有非常措施靠上帝的力量能够战胜他们。所以我不得癌症，是吧？没得癌症，在大家这把年纪还能健康的一天讲好几个小时的课，是吧？能够做这样有意义的事情所以你们一定要有一个非常的措施，要这个非常的舒适的，要战胜死亡的念头，欢迎迎接生命的念想念头，是吧？让你们的心头呢
面子在之，为善是图。那些体面啊，顾体面的事情，爱面子的事情抛开，所以脸皮厚一点，学的脸皮厚一点。早晨啊，淋浴的时候也怎么呢？抛开一切烦恼和忧愁，微笑微笑啊，这样，然后这样，啊，心情好，给自己一份好的心情，打开窗，呼吸新鲜空气，然后说啊，今天好美呀，一切都是美好的啊。嘴里边呢，这种赞叹啊，好啊，美啊，这种话呢，赞叹不已啊，这是我非常措施，懂不懂？啊，好话连篇是吧？赞叹连篇。啊，当这样赞不一睁眼就开始赞不绝口哈啊，不论在车里啊，不论是在上班路上，不论是洗碗做饭的时候，总是有这种什么，总是听这种，生命的信息。听讲课的内容，你们在这里啊、这段时间呢，啊，你们好像从没听见过的信息啊，在反复的过程当中啊，可以领悟哈 啊回去以后就慢慢反复咀嚼的时候就会啊，嗯，可以领悟，那么你会有一份新的感动，新的领悟啊，对对，不断的认可，不断的接受，所以尤其啊啊。嗯，啊，你们我们不是为了这个营生是吧？不是为了赚钱，啊，你们如果想赚钱的话，我们这个录像啊不会在网上公开是吧？啊，那么为了那些因为经济上不能来这里听课的人呢，啊，时间上不能来这里的人，让他在网上免费的看是吧？啊，那么你们来到这里以后啊。团体的现在在体会这种经验是吧，那么啊，网上看和你们在这里听面对面听我讲课是完全不同的两个境界是吧，啊，还有就是你们回去看你们亲自参加的这期的录像呢是最有效的，因为什么啊，这个人怎么样啊，我认识这个人现在怎么样了，都是你们熟悉的人是吧，啊，我们这个小朋友出来，哦，学狗叫是吧？啊，有一种美好的回忆是吧？啊，改名得了啊，所以这一切美好的回忆啊，啊，在别的录像当中，我没有参与，所以你们没有这份感情是吧？啊，所以这种感情的回忆呢，然后你可以打电话沟通沟通，最近过得怎么样啊？啊，我那个李先生现在怎么样了？我听说他已经康复了哈。啊，您过得怎么样？现在变得更好了。哎呦，真是好啊！这样的信息啊，大家有交流啊，啊，同期学员之间有这样的交流是吧？这样的慢慢呢，就形成一种团契了是吧？我们不是卖磁带赚钱啊。尤其是你们83期的这个录像啊，你们一定要带一份回去，然后回家反复的听，啊，反复的听，镌刻在心里是吧？啊，要有一种啊，那些完全康复的人呢，他们都可以几乎都达到了可以背诵的境地是吧？背下来的地步，然后下一步会有讲什么，下一步讲什么，啊，那个时候所感受的这种感动呢，啊。就会成为条件反射，不断的叩响我们的心田，是吧？啊，这种生活要连续，啊，这课我都听过的，没意思啊，再听也就那点事儿，啊，妈妈想什么事儿呢？你想，你心头一空，心头一空，死亡的念头就乘虚而入，是吧？啊，所以心头不能空，一定要用真理，啊，充满，啊，所以一定要树立一道啊非常措施，因为你们是。身处非常处境是吧，要想把这个死亡的念头变成生命的念头呢，啊，你们邀请生命的念头的时候，有时候很难，其实是很简单的事是吧，只要你们求告，用祷告求告，然后把心境调到生命的频道上，但是这第一步很难迈出，一旦迈出以后啊，啊，抛开啊，这个时候开始就啊一马平川了，这么简单的东西我为什么这么没能做呢，啊，嗯，是吧，是不是
啊，抛开，那一唱抛开两个字，已经这万事开头难，是吧？万事开头难，啊，说一旦启动以后，那么就一发不可收了，是吧？自己在漆黑的晚上，自己可以唱，啊，有一种触电的感觉啊，真的有一种触电的感觉。为什么？因为上帝啊，感激你，感谢你，是吧？啊，你是这样的信赖我，求告我，求靠我哈，所以给你强烈的什么电击是吧？就触电了是吧？有这种电流遍布全身的感觉是吧？所以呢，有一种力量泉涌。所以说，松果体素分泌出来，睡眠也会非常好。啊，这果然，创造主生命是创造我。如果我不与他同在，那我就我没有立脚处啊。当你感受到，你们的信心就会产生，然后呢，信心产生以后呢，啊，你们的病呢就会完全痊愈的，啊，明白了吗？我希望每个人呢都能体会到这种生命的奇迹。好了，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하나님을 믿으세요.